赎者活着，他是永活的主。当我在旷野孤独时，他伴我做我的灯。我知道我的救赎者永远活着，我心不再忧虑。我要在每一个日夜中领受他的丰盛之爱。我知道我的救赎者永远活着，我灵不再沉睡。当号角响起的那一天，我将见他荣光之面。知道我的救赎者永远活着，我心不再忧虑。我要在每一个日夜中领受他的丰盛之爱。我知道我的救赎者永远活着，我灵不再沉当号角响起的那一天，我将见他荣光之面。当号角响起的那一天，我将见他荣光之面。救赎者活着，他是永活的主。当我在深谷迷失时，他领我走这一路。我知道我的救赎者活着，他是永活的主。当我在旷野孤独时，他伴我做我的灯。我知道我的救赎者永远活着，我心不再忧虑。我要在每一个日夜中领受他的丰盛之爱。我知道我的救赎者永远活着，我灵不再沉睡。当号角响起的那一天，我将见他荣光之面。救赎者活着，他是永活的主。当我在旷野孤独
着，永远活着。我心不再忧虑，我要在每一个日夜中领受他的丰盛之爱。我知道我的救赎者永远活着，我灵不再沉睡。当号角响起的那一天，我将见他荣光之面。我知道我的救赎者永远活着，我心不再忧虑，我要在每一个日夜中领受他的丰盛之爱。我知道我的救赎者永远活着，我灵不再沉睡。当号角响起的那一天，我将见他荣光之面。当号角响起的那一天，我将见他荣光之面。知道我的救赎者活着，他是永活的主。当我在深谷迷失时，他领我走。我们的礼拜即将在1分钟后要开始了，请先将我们的手机调为静音或者关机。我们要单单专注来仰望神。所以你们要彼此接纳，如同基督接纳你们一样，使荣耀归于神。弟兄姐妹们平安！平安！请我们一同站立。现在呢，请我们的兄姐找5位兄姐呢，对他说：在主里我们是一家人，在主里我们是一家人。因着主耶稣，我们要彼此来接纳，彼此来关心，彼此来带导。因为在主里我们是一家人。我们成为一家人，因着耶稣，因着耶稣，成为神儿女。我们成为一家人，因着耶稣，因着耶稣，成为神国的子民。同享生命的
将一切荣耀都归给神。因着耶稣，我们能够彼此相待，彼此来关心，彼此来带祷，成为一家人。阿妹吗？弟兄姐妹们，请坐。感谢主耶稣，他复活后对我们说：“愿你们都平安。”并且要赐下圣灵保卫师，时刻与我们同在。在我们在等待圣灵的时刻，愿我们常在主的里面，主也要常在我们的里面。求你引导我的前路，使我蒙眷顾。你是我避难所，你深知我软弱，避了你我无法胜过。开启我心眼的看见，是你我成全。我真是寻求你，来到你宝座前，向你百姓献命，不会转颜面。我要生单单有敬拜，专注你荣耀彰显。世上一切如过云烟，我深深知道你未曾改变。我要生单单有敬拜，专注你荣耀彰显。世上一切如过云烟，我愿常在你里面。愿我们常在主的里面，时刻来仰望神。神要引导我们。求你引导我的前路，使我蒙眷顾。你是我避难所，你深知我软弱，你有你我无法胜过。开启我心眼的看见，是你我成全。我真是寻求你，来到你宝座前，向你百姓献命，不会转颜面。我要生单单有敬拜，专注你荣耀彰显。世上一切如过云烟，我深深知道你未曾改变。我
上一切，世上一切如火云烟，我愿常在你里面。是的，主，我们愿意在你的里面，求你来开启我们的心门。主耶稣，谢谢你，因为你看我们为宝贝。主，我们要回应你。我们的头发，主你都细数过，我们的名字你也都知道。主，你是无价之宝，在我们的心中。我的名字刻画在你心中，我的脸孔深印在你眼中，不是因为我实力才能，乃是因着你奇妙宽容怜悯。不然有时我会跌倒软弱，你却一直包容不放弃我，用你慈爱紧紧的拥抱。我赞美你宝贵奇妙的爱，唯有你配得所有的赞美，一切尊贵荣耀。主，你的施加是无价之宝，你是我尊贵的主耶稣。虽然有时我们会软弱，但主时刻与我们同在。虽然有时我会跌倒软弱，你却一直包容不放弃我，用你慈爱紧紧的拥抱。我赞美你宝贵奇妙的爱，一起来宣告说：唯有你配得，唯有你配得所有的赞美，一切尊贵荣耀。主，你的施加是无价之宝，你是我尊贵的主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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耶稣。我们一起来祷告。主，是的，
你是无价至宝，你是我们人生中唯一的主。主，我们要单单来仰望你。主，谢谢你为我们死，你也复活升天，成为我们信仰的力量与盼望。主，我们愿意在等待圣灵来到的同时，主，我们愿意一心一生一世追随你，直到见主面。我们要将我们今天的服事，我们的敬拜，都恭敬地献给主您，愿成为馨香的祭，愿主你来悦纳。我们这样祷告感谢，都是奉靠主耶稣基督圣名。阿们。我们来奉献，奉献是基督徒感恩的表现，是出于甘心乐意。如果你不明白奉献的意义，请用祷告来表达你的感恩。亲爱的天父上帝，感谢你这一周带领兄弟姐妹的平安，赏赐我们有活力的生活，让我们可以再次用欢喜的心来到主的圣殿与你亲近。求主继续看顾每位兄弟姐妹，可以得到由天父上帝所来的赐福，也可以靠主来得胜，重新得力，使我们心里都有平安、喜乐及火热的心。也求主来看顾教会的每位弟兄姐妹，有同心合一的心，在接下来的敬拜时间，请圣灵进入我们的当中，使我们有颗前进的心，一起来领受牧师口中所传讲的教导与祝福。现在我们献上我们的时间、才能、金钱，作为圣工所用，求主悦纳。这样祷告都是奉主耶稣基督的名，阿们。请坐。好，我来报告。我们报告之前，我们先来一起读今天的金句，在罗马书15章第7节，我们念2次，预备来。所以为了荣耀上帝，你们要彼此接纳，如同基督接纳你们一样。罗马书15章7节，再一次。所以为了荣耀上帝，你们要彼此接纳，如同基督接纳你们一样。罗马书15章7节。好，那本会的报告，本会有一个信评小组，那信评小组的成员，有以上的那位7位的牧区的长老。若兄姐在教会当中有发生这个信评的事件，请及时的通报信评小组的成员，小组会帮忙做协助的处理。牧师帮我们做补充的介绍。
好，请大家来打开你的周报的第2页。上礼拜我们介绍了性别平等工作法，好，这礼拜我们要继续来看性别平等教育法。这在2004年就已经来成立，主要就是要在让未成年的孩子呢，能够在学校在学习的环境，能够有个健康的、安全的环境，来杜绝性别上的暴力。所以有关于性侵害、性骚扰、性霸凌，以及在性别认同的议题上面呢，都在这个性别平等教育法的规范还有约束当中。所以包括在我们教会当中有主日学校，好，那这些呢，对未满18岁的年轻人，好，在性别上面要怎么样帮助他们，还有能够预防这些性别霸凌等等呢？好，我们需要学习通报，所以它有3个原则，就是要客观公正，而且要保护的机制，不要有2次的伤害。我们知道这个 Me Too 事件呢，对很多的受害人来讲，他们就是都有这样 Me Too 同样的这种在性别上面的受伤的经验，那不要让他们有第2次的受伤。那还要预防的义务，就是知道某一些狼师啊，有一些呢在性别上面曾经有出问题啊，那这些不管是在职场、校园，或是在教会、社会当中，都要加以注意，都要加以注意，能够有正确的管道，让每一个孩子呢都能够享受平安健康的受教育的环境和权利啊。好，所以我们今天特别介绍的叫做性别平等教育法。好，请大家说一次性别平等教育法。以上，谢谢。那再来第2个，本主日是新竹大专的奉献主日，请兄姐关心代祷与奉献。小会的报告，第3次的圣礼典在下主日5月3号。那礼拜6 5月2号1点要召开第584次的小会。那已报名洗礼的兄姐，请记得在5月2号下午1点半到49号的501会议室要问道理。请注意这个时间。再来就是这个很重要，下主日5月3号爱餐要暂停1次，小组聚会也暂停1次，都没有供应爱餐仍有安排聚会的小组要请自己自备午餐记得下礼拜没有午餐。好，再来是4月29号，就是这个礼拜3祷告会8点到9点在7楼礼拜堂，主理是陈如山长老，欢迎兄姐一起来祷告建立教会。协会的报告。那个协会理监事会议在今天，等一下12点在8楼的会议室，请理监事预备心来准时出席。侍奉部第2个就是松大4月29号这个礼拜3 10点半到12点，由李典颖律师要帮我们讲解那个遗产税跟资产的管理这个很重要我实在是没有时间听不过我也没有什么遗产不过还是要了解，搞不好以后上帝祝福我也会有很多遗产，对不对？好，欢迎参加。再来是装备部门生日助学金名单已经公告在49号的1楼那请自己去看一下，关心一下自己的子弟有没有送出去那5月10号就是母亲节当天有主日的礼拜当中会来发放。如果你看上面你有觉得有漏掉的，或者是有什么问题的，请跟主委张富春长老来反映再来就是牧养部门在下主日的1点，在49号的501教室要开牧区同工的会议，请各牧区的长老还有区长，各牧区的长老跟区长都要出席下礼拜天下午的1点在501教室。好，那我来介绍今天在我们当中的一位新的来宾，他的名字叫做黄飞燕，他坐在哪里？好我们起立，请我们欢迎他黄飞燕他第1次来到我们当中，一次欢迎，永远欢迎。请坐。好，那我们一起来读今天的经节，在罗马书15章7到13节。圣经罗马书15章7到13节，第7节我们一起来念好不好？我们一起来念一遍，来。所以为了荣耀上帝，你们要彼此接纳，如同基督接纳你们一样。我告诉你们，基督为着要显明上帝的信实，做了犹太人的仆人，为要使上帝对族人们的许诺得以实现。
同时使外邦人也能够颂赞上帝的慈爱，正如圣经所说。因此，我要在外邦人中颂扬你，我要歌颂你的名。圣经又说，外邦人啊，要跟上帝的子民一同欢乐。再说，所有的外邦人啊，要颂赞主。万民啊，你们要颂赞他。以赛亚也说，有耶西的后代要出来，他要起来统治外邦。外邦人都要仰望他，愿上帝就是那希望的泉源，因着你们对他的信心，让你们充满各样喜乐、平安，使你们的希望借着圣灵的能力不断增加。好，我们再下来，我们要请本堂的牧师为我们来讲道，他今天的题目是充满我第二接纳。各位弟兄姐妹，大家平安。我们一起来做个祷告。亲爱的天父上帝，我们感谢赞美你，让我们能够在主日再次聚集，来到你的殿，来到你的面前。也感谢你，让我们能够在耶稣基督复活的好消息里面，能够来领受耶稣所赏赐给我们的新生命。也求主圣灵来充满我们，让我们能够带着耶稣基督的复活的盼望大能，能够与人来分享。我们再次把你今天的所有宝贵的话语求你对我们来开启，让我们听了能够明白，讲的能够清楚，能够来成就上帝美好的心意。这样子祷告祈求，奉主耶稣基督的名求，阿们。好，大家平安。我们从复活节到圣灵降临节有几天呢？50天。好，这50天呢，我们要透过5个信息。好，上礼拜我们分享了专注，好，这礼拜我们要分享接纳。还有透过第3、第4、第5个信息呢，就是如同阶梯，让我们知道圣灵充满不是只有单单为了要行异能，圣灵充满还要让我们的生命能够成长，能够改变。而今天我们要透过第2个主题，就是接纳，来思考、来探讨，怎么样能够为什么圣灵充满跟接纳有密切的关系呢？这一对姐妹呢，马大和玛利亚，上个礼拜我们有提到她们，就是玛利亚选择那上好的福分，她能够在专注的上面得到耶稣基督的肯定。那我要请问大家，这对姐妹马大和玛利亚，谁能够在人际关系呢表现得比较好呢？玛利亚，有人认为是马大，有人是玛利亚。马大呢，他很会怎样？煮饭啊，做菜啊，做事情啊，他很会服务啊，那他一定跟人的关系怎么样？一定跟人的关系比较好啊！因为在小组当中，如果有人会带点心，会煮爱餐会来分享，哇，一定大家都很喜欢他。可是呢，在约翰福音让我们看见，当马大出来迎接耶稣，跟玛利亚2个也出来迎接耶稣，谁后面跟的人比较多？玛利亚跟他一起出来的人比较多，为什么呢？这个问题呢，可以让我们来思考。但是呢，我觉得呢，我们要先专注爱神，才能接纳爱人。好，请大家说一次：先专注爱神，才能接纳爱人。还有另外一个例子，好，就是在撒玛利亚这个井边的妇人，她本来是不喜欢跟人接触交往，所以她选择在什么时候出来打水？中午的时候。而且呢，她自己的问题是什么？他的身世问题，他的婚姻问题，所以他一个问题就是他有几个先生呢？他曾经结了5次的婚，5个先生，然后现在跟他在一起的是不是他的先生？不是先生呢，可能是男朋友，可能是同居人。所以这样的人呢，在这个城镇当中呢，成为指指点点，大家关注的焦点。可是当他遇见耶稣，知道耶稣的身份是弥赛亚，哇，他兴奋到放下他的水瓶，然后呢，去到城里面告诉大家说：“你们大家来看，那个人把我过去的事情都说了出来。好，我遇见了基督了，我遇见了弥赛亚，他把我的事情都说出来。所以这个原来不被接纳，也不想去接纳别人的女人呢，但是在遇见耶稣之后。”耶稣告诉他一个很重要的敬拜的功课，
不是在基利心，也不是在耶路撒冷。敬拜要用什么敬拜？心灵诚实敬拜。所以他学会一个专注爱神的敬拜者。结果呢，所有人的事情对他来讲都不是问题了。所有跟人上面过去这些闲言闲语的话题呢，对他来讲都不 care。所以上礼拜我们说，保罗只有一件事情，哪一件事情？忘记背后，努力面前。那一件事情，也就是申命记所说的，叫尽心、尽性、尽力爱主你的神。所以这是我们要学习的专注爱神。第二呢，当我们爱神之后，我们才会接纳爱人哦。所以五旬节圣灵的充满，不仅是让我们有圣灵的恩赐能力，还要让我们有圣灵好的接纳、专注，还有接纳。所以今天我要透过一位神、两件事、三种人，和大家一起来分享。一位神，好，我们一起来看两段的经文啊。在箴言14章31节，欺压贫寒人的是蔑视造他的主，怜悯贫穷人的是尊敬主。好，我们来读箴言17章5节。是蔑视造他的主，幸灾乐祸的，难免受罚。你有没有不接纳的人？不想要接纳的人？不想要跟他在一起的人？有。但是呢，这个是代表什么问题呢？这个议题呢，不是人的问题，是我们跟神之间的关系的问题啊。标题说，当我们不接纳人，其实是不接纳谁？造他的主。所以，如果我们去欺负别人、欺压别人，其实就是在蔑视造他的主。如果我们去讥笑人，去看清这些穷困的人，我们就是蔑视，不是蔑视人哦，是蔑视造他的主。所以跟人有不能够接纳的问题，人际关系上面的冲突、困难和障碍，这不是跟人的问题，是跟谁的问题？跟神的问题。罗马书第9章20节，罗马书14章第4节，保罗也有同样的教导。如果我们跟神顶嘴，好说上帝你怎么造这样的人呢？怎么把我造成这样呢？这不是跟人的问题，是跟神的问题。如果我们去批评、去论断别人，我们不是在批评人、论断人，是在批评谁？造他的神。是在论断谁？是在论断神。所以你要去接纳。如果我们有这个不能够接纳的问题，不能够接纳的障碍，其实不是人际关系，是跟神有关系上出了问题。所以我们要怎么样能够去接纳人？其实就要回到第一个，我们怎么样能够专注一件事情，就是尽心尽力的爱神。我们都很希望我们生出来小孩长得像怎样？像这样子，哇，越看怎样越可爱。可是呢，你看到别人小孩会怎么样？就算别人家的小孩这么可爱，你会说：“哎呀，这个好像哪里有个问题啊？这个皮肤怎么样啊？好，什么怎么样啊？”台语有一句话说：“把人的囝死袂了啊，就是说呢，好，如果要出问题呢，都是别人家的小孩，我们家的小孩不会出问题的。在我们的眼中看别人家的小孩呢，好像是一个有问题的人，可是看自己的小孩都怎样？没有问题，因为我们学习接纳的功课还不够啊。好，最近有一个新闻，在3月底啊，在高雄有一个牧师的女儿，好，她是一个职能治疗师，好，然后被她的前男朋友怎样杀死了，在台中杀死了。我不晓得大家有没有关注这个新闻？那后来我知道这个新闻之后呢，也去关注啊这位牧师哈，因为都是传道人，然后知道去特别上网去搜寻，然后去看这个牧师他们教会啊，看到他们在教会的服事影片，觉得这个牧师真的是非常的爱主，好，而且呢他真的是非常的火热，跟他的妻子家人好在教会服事，好充满了这个动力。可是很难想象，怎么能会发生这样悲惨的事件在他的身上呢？而没有想到，这位牧师呢，好，却在他女儿的告别式，好，也就是复活节，好，4月5号的那一天，他也在媒体在告别式跟着会友说，好，他愿意饶恕
这个杀害他女儿的凶手，但是他也呼吁这个弟兄呢，一定要认罪，一定要悔改，回到神的面前，因为他相信他的女儿是到了天父那里。可是如果不悔改，不能够回到上帝的面前，是没有机会回到上帝的面前。我真的是非常的佩服，也非常钦佩这位牧师哦。但是没有想到，我们礼拜五有一个牧师在5月份要去越南，跟世界展望会的同工要一起去越南去6天，然后去越南的西北，他们评估越南最落后的地方，最缺乏的地方呢，要去关心2个部落，2个村落，然后呢，能够成为世界展望会接下来这个关心支持的地方。但是我没有想到说，这一次要去的行程当中呢，这一位牧师叫做巴康牧师，巴康忠义牧师，他也一起要去，我非常的意外，非常的意外。但是呢，我也相信这是一个上帝的带领，就是我们会有6天一起进出的时间，怎样能够跟这个牧师来表达你对他的关怀，也要怎么样能够来表达说我们要怎么样去学习接纳人的一件事情上面。其实我们真的所侍奉的都是同一位的上帝，不管这个人、这个教会或是这个事变得什么样子，但是我们要知道我们都有同一位的上帝，因为我们有同一位的神。阿们。而2件事情呢，是哪2件事情呢？叫做可以改变的事和不能改变的事。请大家说一次，可以改变的事和不能改变的事。我们有一位神，而我们的人生只有2件事，这2件事叫做可以改变的事和不能改变的事。什么是可以改变，什么是不能改变，这个要有智慧来分辨哦。不晓得大家有没有看过这个东西？请问这叫做什么东西？黄金。这做什么用的？娶老婆用的。好，所以我们叫做聘金。好，然后呢要下聘。好，就是说我要来娶这个你们家的女儿。好，所以呢我带了诚意。好，用什么表达我的诚意呢？用黄金。好，用现金来表达我们的诚意。好，如果聘金太少呢，表示怎样？没有诚意。要不要嫁女儿给他？要还是不要？不要。那如果聘金这么多呢，要不要把女儿嫁给他？要。好，一定要嫁给他。好，那问题来了，如果有人给你更多的聘金，你要怎么办？再嫁给他？再嫁这个不要了，不要了。好，换另外一个人。如果我们选择配偶，选择准女婿，好，选择未来的另外一半，都是用钱、用黄金当做标准。当你遇到更有钱、黄金更多的时候，哇，为什么我没有嫁给他？为什么他不来娶我？你会陷入在这样的比较当中。但是基督徒寻找对象，基督徒的婚姻是不是用世俗世俗这样子的聘金黄金来评断呢？是还是不是？不是。那基督徒你怎么知道我要不要嫁给他？基督徒你知道你要嫁给他跟不嫁给他的原则，就是你是否相信这是神为你所预备的。如果你相信这是神为你所预备的，请问你要不要？这可不可以改？这个婚姻会不会改变？是可以改变的，还是不能改变的？是不能够改变的，因为圣经说神所配合的怎么样？人不能分开。如果你相信这个婚姻是上帝所配合的，虽然我这个老公不怎么样，虽然这个老婆没有别人这么会煮菜，虽然点，但是你只相信一件事情，这个是上帝所配合的，不能改变的事情，你就不会怎样想东想西，一直在想，哎呀，早知道我就应该跟我的初恋情人，早知道我就要跟另外一个白马王子，还在一天到晚早知道。不会，而是你会死了心，死心塌地的
这就是上帝为我所预备的。所以我嫁鸡随鸡，嫁狗随狗。当然不是鸡，也不是狗。我要爱我的妻子，我要尊重我的丈夫，这不会改变，因为这是上帝所配合的。阿们。但是如果我们有时候不会去分辨什么可以改变，什么不能改变，我们的生活就很容易出差错。很多时候人生遇到冲突，就是那些可以改变的事情，你不想要去改变，不想要再去努力了，妥协了啊 ，OK fine 就这样。但是那些不能改变的事情，你又怎样？一天到晚在求上帝、求爷爷、告奶奶，上帝要改变、改变、改变，结果那是不能够改变的事情，你的人生就在消耗、浪费、徒劳无功啊！在美国的神学家尼布尔，他有一句这样的话，我们一起来读：请赐我平静，能接纳我无法改变的事；请赐我勇气，能改变我可以改变的事；请赐我智慧，让我能分辨两者的不同。我们需要的是哪一个？平静、勇气，还是智慧？都需要。但是呢，如果你没有这样的智慧，搞不清楚哪一个是无法改变，哪一个是可以改变，你以为很平安的，却没有平安；你以为你很勇敢的，可是你的勇敢都用错地方。所以我们需要智慧来分辨这两件事。好，跟你旁边说，我们需要智慧分辨这两件事。路加福音第10章讲到好撒玛利亚人的故事，一个外邦人帮助一个犹太人，前面2个都是他的同胞，而且一个是祭司，一个是利未人，结果他们都假装没看到就走掉了。只有那个外邦人，他们彼此不接纳的外邦人停下来帮助他，还送他去旅馆，还替他出钱，还告诉老板钱不够，他会回来再来把这个钱还清。耶稣在问哪一个人是他的邻舍，哪一个是那个动了慈心怜悯他的。但是在这个故事的前提是，耶稣为什么要讲这个故事？为什么耶稣要讲这个比喻？如果你看路加福音第10章，这个故事是有法利赛人来问耶稣：拉比、夫子，要怎么样才能够得到永生？耶稣回答他们：圣经怎么说？律法怎么写？他们就说：律法说要尽心、尽心、尽力爱主，其次要爱人如己。耶稣说：你们回答得好，照这样去做就有永生。可是这些法利赛人还想要还想要卖弄，就来考耶稣：那谁是我的邻舍呢？耶稣就讲了这个比喻。所以这个好撒玛利亚的故事关系到我们的什么问题？永生的问题。你有没有去接纳人？你不接纳人，有没有永生呢？这就要打上一个大的问号。你很爱神，你很爱主，你写灵修笔记，又参加聚会，又奉献，又读经，又祷告，你很专注。可是如果你没有办法爱人如己，你没有办法做到像这个撒玛利亚人这样子的去无条件、不分别的接纳，那永生离我们还有距离啊。所以当我们不会接纳人的时候呢，永生离我们还有一个距离。在使徒行传五旬节那一天，因为我们在2个礼拜就是圣灵降临节，在五旬节那一天呢，彼得和120个门徒被圣灵充满，用15种的地区的语言，在大声的颂赞，在赞美神。结果那天有许多人聚集，听彼得讲道之后，听到扎心悔改就受洗，总共有3000个人。那个就是教会的开始，有没有？是一个很 perfect 完美的复兴。可是你觉得上帝这样就满意了吗？哇，教会有3000个人呢。然后使徒行传第2章说，大家过着凡物共用，然后天天存着纯实欢喜的心，用饭的生活，赞美神，感谢神，哈利路亚。这就是天国了吗？还少了什么？还少了什么？如果你再去看使徒行传第10章，原来
教会少了外邦人，教会都是犹太人啊，教会都是老基督徒啊，少了外邦人。所以在使徒行传的第10章，彼得有一个异象，有一个大布从天垂下来，有很多的不洁净的动物，有声音叫彼得拿起来怎样吃，他敢不敢吃？不敢吃。后来神又告诉他说，好，也找哥尼流说，去找彼得，他在祷告，他会告诉你。后来彼得看见异象，也听见声音，有人会来找你，他就去。他从来没有去过外邦人的家中，因为这个哥尼流是意大利的百夫长，是一个罗马人，他从来没有去过外邦人的家中。这就好像今天很多的基督徒，他敢不敢去庙里面？你敢去庙里面请举手。那没有举手就是不敢去啊。那为什么你不敢去庙里面呢？有人说他去庙里面呢，闻到那个香的味道，他觉得怎样？头晕，然后会想要吐，好像觉得里面觉得很暗，好，觉得很多的邪灵在那边，很不平安，很不舒服。对彼得来讲，要去一个外邦人的家中，就好像叫你去妈祖庙里面，叫你去大庙的里面一样，会让你觉得很不舒服。但是神要不要他去？要他去啊！所以彼得他真的是鼓足了勇气，踏进去之后，发现上帝在做事情。所以这个哥尼流他很敬虔，一直想要关于得救的事情。所以彼得就很完整的把耶稣怎么样道成肉身，为了世人的罪钉死在十字架上，又讲耶稣怎么样从死里复活，甚至彼得可能还加上了他怎么样跟约翰两个人赛跑，跑到耶稣的空坟墓里面。然后呢，耶稣还3次问他：你爱我吗？你爱我吗？你爱我吗？讲给哥尼流听。当哥尼流相信了、明白了、相信耶稣是神的儿子，是基督之后，接下来圣经说圣灵怎么样？主动、自动充满在哥尼流全家的身上。彼得一看，哎呀，圣灵居然充满他们，就跟我们在五旬节那一天被充满的情形怎么样？一样。圣经就这2次，圣灵自己降临在2批的人身上，一批人是犹太的基督徒，一批人是谁呢？外邦的基督徒。圣灵主动的降临在他们身上，而彼得他就说：我真的看出神是不偏待人，不但如此，在各国中那敬畏神行义的人都为神所悦纳。他知道了要不要接纳外邦人，这就是圣灵怎么样充满的其中一个目的。圣灵充满我们，不是让我们自己变得有属灵的恩赐，就有属灵的骄傲。我有被圣灵充满，我跟你们都不一样哦。保罗说他讲方言比你们众人还多哦，所以我也可以医病，我可以赶鬼。然后呢，他不接纳人。哎呀，这个教会怎么样？没有圣灵。这个牧师呢不属灵这个小组呢不圣洁，哇，不接纳。这是圣灵充满我们的目的吗？完全不是。圣灵充满我们，告诉彼得非常深刻的经历，去使万民做主的门徒。就算你不能够接纳他，但是神已经接纳他了。上帝用他的灵自己浇灌这些意大利人的身上，让彼得知道说，在耶稣基督里面，我们都是一家人。咱拢是一家人。好，刚才一开始我们所唱的，我们在耶稣基督里面都是一家人，没有分你跟我，我们要彼此接纳。所以可以改变的事情，不能改变的事情，原来彼得以为是这些人是外邦人，摩西律法这样规定不能改变事情，没有想到圣灵来改变了他们以为过去的铁律。原来神真正要的是万人得救，不愿一人沉沦，乃愿人人都悔改。所以同一位神要让我们分辨2件事情，最后我们要去接纳3种人哪3种人呢？在我们今天读的这段圣经罗马书第15章7到13节，我们先读第7节。好，再读一次，请。
所以你们要彼此接纳，如同基督接纳你们一样，归荣耀给神。第一种人，好，第7节，谢谢。第一种人要接纳的叫做基督接纳的人。我们说一次，基督接纳的人，也就是说信耶稣。好，什么是信耶稣呢？就是奉父子圣灵的名受洗的人。所以每一位受洗的人呢，都要怎么样？接纳。好，接纳。在我们教会，好，下个礼拜我们就有圣礼典。好，圣礼典完，好，牧师好洗礼完之后，小会都要代表我们教会每位弟兄姐妹怎么样？怎么样接纳？握手。好，这个接纳的动作就是说，我们整个教会呢都欢迎你，都接纳你，因为呢你在耶稣基督里面跟我们一样，我们都是新造的人，好，都是新造人，好，但是我们也还是罪人，所以我们还不断继续的操练。好，但不仅是这样，如果他是在灵粮堂受洗的，要不要接纳他？浸信会的要不要接纳他？天主教要不要接纳他？耶和华见证人要不要接纳？为什么不要？这就是要有智慧去分辨，因为耶和华见证人他们所教导的是不是完整的圣经？他们只有旧约，没有新约哦。所以耶和华见证人，好，他在新约当中不承认耶稣是神，是神的儿子，是基督，是弥赛亚，所以我们不能够去接纳这样子的教导。所以有一些异端当中，所以我们在 A1 初信造就，最后一课认识异端，不是什么都是基督教的就都接纳。你知道现在常在听这个 YouTube 的诗歌当中，常常会听到一个教会的歌，哪一个教会呢？全能神教会，好，全能神教会的歌。而且你听他的歌呢，他的旋律很像中国调，好，然后他的诗歌的歌词呢，好，都在写神，跟我们一般在听的敬拜赞美非常的像，歌词听起来也没有什么问题。你可能会喜欢，这个不错，歌听起来不错，我就分享给人。可是你不晓得，你以为是分享一首歌，结果你在分享什么呢？一个异端的教训，在分享异端的教训。所以我们要去查验，要去分辨。但是我们要去接纳，就是3种人的第一种，所有奉父子圣灵受洗的基督徒，我们都要接纳。第二种人呢，我们来读第8节，请。我说，基督是为神真理做了受割礼人的执事，要证实所应许列祖的话。第二种人叫做受割礼的人，大家说一次。受割礼的人。好，耶稣做这些受割礼人的执事，原文是奴仆哦。耶稣都服务这些受割礼的人。我想问问大家，受割礼从谁开始？很好，亚伯拉罕。亚伯拉罕几岁的时候受割礼呢？99岁。那时候他的名字还叫做什么？亚伯兰。在他的名字还没有被改以前呢，上帝就要他受割礼。受割礼是什么意思呢？是一个立约。上帝要跟他立约，说上帝要祝福给他，让他的后代都要世世代代的蒙福。但是那时候亚伯拉罕也没有儿子，他只有干儿子以实玛利，他没有真儿子，他的儿子根本就是连8字都没有一撇啊。可是后来亚伯拉罕的后裔子孙有多少呢？现在的犹太人，现在后来以实玛利的后代，不管是阿拉伯人，或是在巴勒斯坦地区许许多多，譬如说在旧约当中的这个以扫，这些罗德，这些的亚门的后代，都成为亚伯拉罕的后裔。这些人呢，都是受割礼的人，而他们也是我们要接纳的人。所以耶稣为这一群人做他们的执事，就是做他们的奴仆，为的是要去接纳，去接纳。虽然我们不一定会有犹太人的朋友，不一定会有阿拉伯人的朋友，不一定会有这些中东人的朋友，但是你要不要为他们来祷告？当你有机会去认识、去接触、去服侍他们的时候，你要知道，这些都是上帝的后裔、上帝的子民。你要去为他们来祷告，为他们来祝福。第3种人呢，出现了很多，叫做什么人呢？外邦人。
所以这3种人所代表的接纳，就是我们要接纳耶稣跟我们一样的基督徒，我们要接纳这些活在旧约割礼当中的上帝的子民，还要接纳这些不在新约也不在旧约的什么人？外邦人。我们要去接纳这些外邦人，因为这跟好撒玛利亚人是否能够得救、得到永生有关。好撒玛利亚人，他们没有像犹太人有圣经，他们没有像犹太人有拉比，好有这些法利赛人。可是耶稣用他的例子说，好撒玛利亚人，只要他爱神、爱人，好一个是井边的妇人，好他在寻求敬拜神、爱神的功课。还有这个好撒玛利亚人呢，他帮助了跟他不一样的人寻求爱人的功课。当你爱神爱人，就有永生，这就是上帝的祝福。跟你旁边说，爱神爱人就有永生。但是这个爱呢，叫做现在进行式。你要持续不断的爱神，持续不断的爱人，爱人啊，不是爱伦，爱人。好，今天牧师的结论呢，好是 United we stand, divided we fall。好，我们一起来说一次。United we stand, divided we fall。中文团结则存，分裂则亡。好，也请说一次。团结则存，分裂则亡。好，有人说这句话呢，从希腊人好2000年前他们就说这句话。不过这句话呢，在近代很出名，就是在美国建国的时候，好，他们建国的这一群国父们呢，好，有一位叫做 Patrick， 好 Patrick， 那他 Patrick Henry 呢，好，他也讲了这句话，说我们呢好不容易走到了这一步，好，我们要打这个独立的战争，不再受英国殖民的统治，但是我们绝对不要分党，我们也不要分裂、结党分派。如果我们一结党分派，我们所有的努力呢，通通都怎么样？都会白费了。所以美国呢，从他们建国，你知道今年是美国建国几年？250年。今年美国建国250年，在他们建国不到100年，一个国家不到100年，他们就成为一个世界最强的国家。我们的台湾中华民国建国几年？115年，是不是世界最强的国家？啊，虽然不是，但是我们的台积电怎样？世界最强，因为台积电学习了什么 ？United 还是 Divided？ 他学习的是 United。好，这些在台积电里面工作的人，他们掌握了高含金量的这个技术，但是他们会怎样？不会无私心的。好，但是我们还是看到有些台积电退休人怎样，会想要把这些技术把它卖出去，他就是 Divided。他就是在分裂他们的公司，但是我们看到这些像美国好，他们的国家、他们的公司能够强盛，因为他们能够无私的分享，能够精益的来求精哦。美国这个国家好，他们庆祝250年好，今年他们选择要在哪里庆祝呢？选择要在费城来庆祝哦。费城好这个城市呢是从圣经的哪一个教会来的？启示录有7间教会，其中一间叫做菲拉铁菲，菲拉达菲亚。菲拉铁菲呢，就是费城这个城市的名字。菲拉铁菲希腊文的意思是什么呢？叫做兄弟之爱，兄弟之爱啊，兄弟之爱。所以这个国家在一个兄弟，大家要彼此相爱，不是彼此出卖的一个宗旨底下，他们的国家就这样建立起来。可以知道，在这个世界上有一个国家，他一直想要超英赶美，他一直想要比美国更伟大，他一直想要做这个世界的领导者。你知道是哪个国家呢？中国报纸有没有写？世界没有新闻没有报，可是全世界人都知道，这个国家的领导者他有一个野心，不是只有他，从过去5000年来，这些的领导者这个野心要当皇帝，那个帝呢，就是跟天上的神一样，他们不是只有想要作为一个领导者，
他们想要像秦始皇一样长生不老。好，他做1任不够，要做2任；做2任不够，要做5任、10任。好，最后呢，把这个任期怎样全部都废掉了。好，变成万年，好，都是他在做皇帝。这是一个人的野心。但是我们看到，中国虽然学了很多美国的技术，啊，不管是 iPhone 的技术、特斯拉的技术，好，很多美国的技术，可是中国一直没有办法像美国一样，就是这一句话没有学到 ：United we stand, divided we fall。我们就会跌倒，我们就会失败。只要我们分裂，我们就会失败。在《伊索寓言》呢，好，有一个故事，讲到呢，有4只的公牛，他们在一起很团结。每一次他们要吃草的时候，他们不吃肉，他们吃草，他们都会互相的守望。所以那狮子呢，每次要来吃他们的时候呢，那公牛就会联合起来抵抗狮子，所以这狮子都没有办法下手。一直到后来，狮子他想到一个方法，就是告诉牛说：“哎，你去吃那边的草，那边的草很好吃。”再告诉另外一头牛说：“你去吃那边的草，那边的草更好吃。”等到他们跑去的时候，再做另外一只说：“你去吃那边的草，那边的草才叫真正的好吃。”最后4只牛吃四边的草，然后最后这只狮子就怎么样？一只的吞吃掉。United we stand, divided we fall。在过去这个礼拜，牧师去参加我们长老教会的总会年会。今年总会年会呢，叫做机构宣教年。他写了一个主题叫做合一的宣教，合一的宣教。在这个里面呢，讲到我们的长老教会呢，过去10年来，我们成人的聚会人数下降31%。如果我们的教会600个人，就会少多少人？1/3少200个人，剩下多少个人？400个人。10年前我们江南教会做礼拜周报的数字，大概都500-600。10年后我们做礼拜的数字多少？刚好就400，刚好就是400上下，400多。而且呢，儿童下降了41%，儿童下降41%，比成人掉得更快。如果10年前我们的主日学生有60几个，现在我们的主日学生，感谢主，有时候到40几个。我们主日学小朋友还没有下降那么快，但是少了40%呢，少了40%，快要一半了，快要一半。如果我们不去努力，其实你也不能说这10年大家都不努力。应该要问的问题是，这10年来，长老教会少了什么样的努力呢？长老教会这10年来这么大的努力，为什么人还是在下降呢？我们少了什么呢？我们应该要去问。他就举了一个例子，举说我们长老教会有2个宣教师创设的神学院，一个是台北的马街的牛津学堂，一个是南部的巴克里台南神学院。但是呢，在100年前1915年，101年前，这2个神学院呢，他们就意识到我们要 united， 我们要合起来，要联合。他们真的就开会就讨论。后来呢，他们就说好，那也不要在台北，也不要在台南，我们在哪里？我们在中部，也就是彰化，我们就选择一个在中部，表示我们大家的愿意合作啊，这样我们就不用本位主义。结果呢，在那一次的失败，那一次的联合行动当中呢，台北呢，他抢先用了台湾神学院，然后呢，把这个名字拿去用了，然后呢，而且设在台北。后来呢，那时候马街已经过世了，巴克里牧师还在。在那次的开的总会当中呢，巴克里牧师在他的日记上面写着，他呢在唱颂龙的时候，他真的唱不出来，他的心怎么样？撕裂。他觉得呢，大家没有一个想要合一的心，所以100年来，神学院不是从2间变成1间，从2间变3间，到后来变4间，可是呢，神学院现在的问题是，每一年神学院都要花2亿，4间加起来，所有花的钱要2亿1年，总共帮助几位学生不到200，
平均每一个学生的成本是多少？100万。平均每一个神学院的学生的成本是100万。如果你不到200个学生，都超过100万，而且是每一年。所以长老教会没有办法合一，问题有很多。但是让我们看到这个合一的工作、接纳的工作重不重要？如果这些神学院没有办法合一，我们的人数会下降，神学院会减少，牧师也会减少。大家都在这次总会，大家一直在讨论牧师要在延后退休，70岁退休要延到几岁？75岁，没有通过，没有通过。但是呢，大家都已经开始岌岌可危。很多人牧师70岁不能够退休啊，因为一退休怎么样？没有牧师了，没有牧师。我们在附近很多的教会已经是这样的问题了。我们要怎么样能够去栽培下一代？我们要怎么样去合一呢？你知道，我们这里我们教会有阳明交大的老师啊，这个是阳明交大的校徽，阳明交通大学他们并校，总共花了多久的时间成功？4间神学院花了100年没有成功啊，阳明交大花了20年，20年，并校有没有成功？终于成功了，终于成功了。这是我们看见，其实在我们的这些非基督徒、非福音的机构或是单位，他们都能够成功。可是我们强调，是教会的、以爱的、圣经的教会呢，要合一呢，反而困难。那还更厉害的，叫做全联跟大润发。全联大润发合并花多久的时间？3年10个月，比一任的总统还快。比一任的长老还快，一个任期当中，2个财团，2个完全不一样的公司的董事会，他们愿意坐下来谈条件，谁让他们合在一起？对，钱是我们合在一起啊。好，我们在唱爱使我们相聚一起，好，他们在唱钱使我们相聚一起，好，他们找到了方法合并成功啊。好，但是呢，教会真的需要学习。我们看到教会呢合一没有进步，反而分裂得更严重。基督教第一次分裂在11世纪，变成西方教会、东方教会。第16世纪是第2次的分裂，变成天主教和基督教。基督教里面呢，在那个世纪16世纪就开始分裂。我有分享过马丁路德慈运里，他们本来要和谈，如果他们和谈成功，基督教就只有一个教会。结果在马尔堡条约，他们的最后呢15条当中14条都 OK， 最后一条圣餐，他们彼此不能够接纳，他们就在那个地方画下了句点，从此分道扬镳。好，你走你的，我过我的。好，我们这次宗教改革之旅就有去到那个教堂，就在那个小小的教堂里面，也在那边祷告，上帝啊，我们真的需要学习合一的智慧。罗马书第15章第13节最后一节，我们一起来读。赐平安盼望的神，因你们的信，把各样的喜乐平安充满你们的心，使你们借着圣灵的能力大有盼望。在保罗告诉我们要接纳3种人，就是这个基督接纳的人、受割礼的人、外邦人。我们要学习相爱，彼此接纳，就是为了使赐盼望的神把我们的信能够把各样的喜乐平安充满我们的心，使我们借着圣灵的能力大有盼望。所以我如果再问你，你觉得圣灵降临节、五旬节的意义是什么呢？圣灵充满的意义、目的是什么呢？难道只是要我们个人更有圣灵的恩赐、才干，能够预言、能够说方言、能够医病赶鬼吗？还是要我们能够更加的专注在爱神，还能够接纳的爱人这些的事情上面呢？要得永生，就是要一件事情，尽心、尽性、尽力的爱神。其次也相仿，你怎么样的爱神，就要怎么样的爱人如己。
在五旬节下个礼拜，在下个礼拜，好，就是圣灵降临节。我们希望我们每一天在50天当中，都不断的在操练，让我们能够求圣灵来充满我们，让我们能够去接纳那些我们不能够接纳的人，在仇恨的地方撒下饶恕的种子，在那个黑暗的地方能够点燃那光明的蜡烛。我们要知道，我们都是同样的一位神。有几件事情呢？2件事情，可以改变的事情和不能改变的事情。但是不是我来定义，谁来定义？神来定义。而3种人，哪3种人呢？一个是新约的子民，就是奉父子圣灵的名受洗的；一个是什么？旧约的子民，活在律法底下受割礼的；还有一个呢，外邦人，就是未得之民。未得之民，我们都要去接纳他们，都要去爱他们，都要去为他们来祷告。五旬节圣灵充满，我们需要求上帝扩张我们的境界，让我们能够看见他们，也能够爱他们，接纳他们。当我们分裂了，谁最高兴？就是那只狮子最高兴，因为它可以一只把每一只牛都吞掉。彼得也说，狮子如同魔鬼如同吼叫的什么狮子，四处游行行走，寻找什么落单的、孤单的、分裂的教会、分裂的小组、孤单的基督徒。你知道今天有哪些基督徒是孤单的，是落单的呢？他可能就会被狮子吞吃。你知道哪些小组里面是不能够接纳的，他可能就会被魔鬼撒旦给吞吃。为什么我们要聚在一起？当我们聚在一起，我们才能够团结。魔鬼他就不敢轻易的对我们来动手动脚。所以我们祷告，求上帝帮助我们，让我们能够在圣灵充满，不是只有追求圣灵的恩赐、圣灵的果子，我们还要追求那个专注对神的爱，以及那个对人的接纳。不论是男是女是谁，我们都能够接纳他。我们一起来祷告。在我们祷告的时候，我要邀请大家闭上我们的眼睛来思想，在你目前的生活当中，谁是你最困难接纳的？哪一群人是你最不想要接触的人？如果你是一位爱神的人，你会听到耶稣对彼得说的：你爱我吗？你爱我吗？你爱我吗？你喂养我的小羊，牧养我的羊，你接纳他们吧，饶恕他们吧，赦免他们吧。当圣灵来充满你、充满我们的时候，圣灵要带领你进入真理当中，让你不再仇恨，不再敌对，不再看自己比别人强，而是学习彼此的接纳、彼此的饶恕、彼此的包容。当圣灵充满你的时候，你会像彼得一样，愿意去到那些你不敢去的地方，走出你的舒适圈，去分享耶稣，去见证基督，去为人按手，为他们祷告。虽然你的生活很忙碌，你的时间很有限，你的能力有限制，但是一个爱神的心催逼我们，如同那撒玛利亚的妇人，愿意放下自己的水瓶，去到城里面告诉大家：你们来看耶稣，这就是我，这就是我。神已经接纳了我，你们要来得着这一份永生的水，喝了永远不再渴。亲爱的弟兄和姐妹，我们要彼此的接纳，为我们的教会、为我们的小组来祷告。在我们的小组当中，如果迟迟你没有办法接纳的，今天神要告诉你：你爱我吗？你爱我吗？
在我们的社会、我们的国家、我们的神学院不能接纳的时候，让我们来思想：主啊，这是你的教会，这是你的国家，这是你的神学院，不是我的，不是我们的。当我们的社会分裂、制造对立，这些都是一个警讯，因为团结使我们生存，分裂使我们灭亡。如果我们的国家持续陷入在分裂当中，我们现在要做的就是要做亡国的准备。但如果我们的国家开始有人举起圣洁的手，祷告我们的国家能够更和谐，能够更团结，能够行公义，能够好怜悯，能够真诚的彼此饶恕，我们的国家就要走向团结的路。在100年后，这个国家也会跟美国一样，成为世界上强大的国家，有上帝同在的祝福。最后，为你的家庭来祷告，在你的家庭当中是团结的还是分裂的呢？在你的婚姻，在你的家庭当中，吵架的时候谁最高兴？魔鬼的诡计，撒旦的诡计，就是一个一个的来吞吃。圣灵来要提醒你我，要举起圣洁的手，为我们的家来祷告，为我们的婚姻来祷告。或许你觉得你的婚姻是可以改变，你觉得你可以再去爱别人，你觉得你可以找到更好的，但是神说，神所配合的人不能够分开，这是神所配合的。求上帝让我们有智慧去知道不能改变的事情我们要接纳，可以改变的事情我们要去努力。愿上帝帮助我们。我的名字刻画在你心中，我的影动声音在你眼中，不是因为我实力才能，乃是因着你奇妙宽容恩典。虽然有时我会跌倒软弱，你却一直包容不放弃我，用你慈爱紧紧地拥抱。我赞美你宝贵奇妙答案，唯有你配得所有的赞美，一切尊贵荣耀。主你的施加是无价之宝，你是我尊贵的主耶稣。请大家起立，我们一起来唱这首诗歌。是的，主耶稣要在我们的生命当中带出圣灵的充满。虽然有时我会跌倒软弱，你却一直包容不放弃我，用你慈爱紧紧地拥抱。我赞美你宝贵奇妙答案。是的，唯有耶稣，唯有你配得，唯有你配得所有的赞美，一切尊贵荣耀。主你的施加是无价之宝，你
十架是无价之宝，你是我尊贵的。更大声的说，唯有你配得所有的赞美，一切尊贵荣耀，主你的十架是无价之宝，你是我尊贵的主，唯有你配得所有的赞美，一切尊贵荣耀，主你的十架是无价之宝，你是我尊贵的主耶稣。是的，主耶稣，你没有看轻我们，你没有嘲笑我们，你完全的接纳我们。你怎么样接纳我们，我们也要怎么样彼此接纳。如果我们有不接纳人的地方，就是我们不接纳主。主啊，求你饶恕赦免我们，改变我们那不接纳的心，让我们看见主耶稣在十字架上完全的接纳，也让我们明白我们要回应主的爱，喂养主的羊。即便人伤害我们，即便人打我们的右脸，即便人脱去我们的外衣，我们仍然要学习主耶稣爱仇敌，为那逼迫我们的来祷告。愿主耶稣基督的恩惠、天父上帝的慈爱、圣灵的帮助充满与感动，与你们众弟兄姐妹同在，使你们愿意为了爱神，去接纳每一位那不可爱的弟兄和姐妹，从今时直到永永远远。阿们。姐妹，我们仍然站立，因为我们在主里，我们是要成为一家人。阿们吗？阿们。从今以后，我们要成为一家人。阿们。我们成为一家人，因着耶稣，因着耶稣，成为神的儿女。我们成为一家人，因着耶稣，因着耶稣，成为神国的子民。因着耶稣的洁净，因着耶稣入光明，因着耶稣同享复活的生命，同享生命的喜悦，同在主爱中连结，因着耶稣同受丰盛的产业。我们成为一家人，因着耶稣，因着耶稣，成为神的儿女。我们成为一家人，因着耶稣，因着耶稣，成为神国的子民。因着耶稣同敬拜，因着耶稣蒙慈爱，因着耶稣彼此恩慈来相待。我在喜乐中欢唱，我与苦难同台上，依着耶稣同度人生的风浪。阿们。将一切荣耀都归给我们神。好，我们今天的礼拜到这边，我们跟隔壁的我们互相祝福平安，然后帮忙收一下椅子，谢谢各位，橘色的椅子上帝祝福大家。橘色的椅子。